这个半年一晃而过，结束了180天的联合国实习生工作之后，我最后一次飞向书城。而这一次是我最后的机会，明天我就要回去了。Miss, this time is go to the office. Okay, thank you. Come on. 一路平安。
爱与恨的边际，聚与散的别离。问你为何会在意，直到现在还惦记。